折腾了半天儿，给大家做一个飞碟发动机的这个基础性实验，就是卡尔文滴水发电实验。第一个呢，我们先，今天我们来录一个这个卡尔文实验的这个视频。折腾了半天，折腾的都那什么了。这是卡尔文的一个滴水发电的实验设备，我给大家搁近一点。这个搁在这上。这个呢，得用灯照一下才能看得很清楚。就是滴水呢，就是会发电。这个呢是舒伯格的这个滴水发电实验起电机，而不是卡尔文那套。它是飞碟的原理的这个验证。我们主要看的就是什么呢？就是说，在这个大家可能看的不是很清楚，在这个地方呢会有很多粒子，它是悬浮的，飞起来的。就是如果我们拿一张纸的话，可能能看得很清楚。就是我们用一张纸，那么就会看到呢，就是纸呢会在这边呢会建很多点儿，然后呢水呢就会带电，使这个点儿呢建在这个纸上，然而很多粒子呢是飞起来的，这种呢就是粒子在飞起来的状态，就是很多这个水会在这个纸上。这个呢就是卡尔文的这个滴水发电起电机。把它拿下来吧。这是一个针头注射器，我把那个大的针头注射器没了，所以我弄两个它那个小的那个。看这个吧，实验大家都看完了。折腾了半天儿，给大家做一个这个飞碟发动机的这个基础性实验，就是卡尔文滴水发电实验。第一个呢，我们先看这个吧，实验大家都看完了，那个东西很简单，就是这个呢是舒伯格的这个滴水发电实验。舒伯格呢是当年德国的这个二战时期飞碟的总设计师，就是他是飞碟的总工程师。那么就是说，他当年呢就是说带领的是海森堡他们，海森堡、冯布劳恩。做的这个就是什么呢？飞碟的这个发动机，而用于当年德国的 V7 项目。很多人呢就是说这个不相信，因为 V7 的记录呢就是说，它只用水跟空气就能实现飞行。就是说，如果以一个
技术，我不说原理，那么没有人能够破解飞碟发动机。你会发现网上就是说，大部分人都在这么呢，就是各种各样的去探讨飞碟或者去讨论飞碟。他们都在做什么呢？就是说做人云亦云，就是一些现象，或者一些这个什么地基类接触啊，或者那个动不动就是我看见飞碟了，或者我这个跟飞碟进去看了看，对吧？或者呢我跟外星人那个啪了啪，对吧？但是这些东西都属于意淫，说白了就是根本就不可能的事情。或者说那个就是说这些事的人呢，都是为了就是这么说呢，就是让这个外星人或者什么人呢给自己做一个背书。其实呢原理呢他根本就不懂，因为很多人说那个就是美国有飞碟我不见得就是相信，因为从基础的理论上分析。他也解释不了。那么当年德国的2战时期，德国的飞碟只用水跟空气就实现飞行。如果你解释不了这个问题，那么你说你做出了飞碟，我不信。就跟那个很多人说这个说什么某方有，对吧？说那个那个吹的神乎其神，就是故弄玄虚。因为什么呢？就是说，当你有一个技术的时候，就比如我说这个要做出飞碟，那么你得有它的理论支撑。但是呢，这个理论不是说现在我们这个理论，我们现在动不动全是理论学家，没有一个实干。就是说，当你没有实干的东西的话，你光讨理论，那纯属于扯淡。理论是在你实践的基础之后。然后呢，有一堆理论学家去总结你的成功的产品，然后会搬出一堆理论，对吧？那么你都能够把飞碟发动机造出来，能够让飞碟实现了飞行了，对吧？实现了只用水跟空气就实现了飞行，那你的理论都已经一大堆了，不用他们去考虑。基于咱们刚才做的这个实验。这个呢，就是我们做的就是舒伯格他老家这帮人做的，是当年舒伯格留下来的这个实验。我们主要看的这个实验呢，其实不在于看这个其他的这个什么，而是在于看，在这个围绕这个两个那个线圈的这个地方，它会产生很多这个粒子。这个粒子呢是回旋的，我那个实验可能做的不是很清楚，就是说它这个回旋的这个粒子，这是我们需要关心的。因为呢，就是说我们要破解飞碟，在这个世界上说能谈到飞碟发动机的，你会发现就是所有人都在空谈飞碟，空谈这个飞碟理论，什么有什么那个什么交换啦，我都听不懂。但是呢，一谈到飞碟发动机，全哑了，就是没有一个会说话的，因为他们没有就是深入的去研究。那么德国2战时期，传说它只用水跟空气实现飞行，我不说，没人懂。那么就是说，你怎么使用水？就是这个听起来有点像天方夜谭了，对吧？你怎么用水跟空气就能够实现飞行，对吧？因为它的飞碟就是很多人说它是只一个产品，你做出了怎么拿它去赚钱，这个东西都已经不是产品的问题。就是我研究飞碟研究了10年，没上班，也没怎么出屋，就是说你能够10年时间干一件事儿，对吧？什么动力在指引着你？那么，因为它只用水跟空气实现了飞行。第一步，它已经是一台永动机，飞碟一定是台永动机。第二，
它一定不需要化石能源。为什么要不需要化石能源？因为我们今天干了一点点事，对吧？那么就是说你浑身已经湿透了。为什么？外面温度已经快到40度了，对吧？地球越来越热，我们烧了几千年的火的文明，终于快把地球烧着了。我们人类呢，就像温水煮青蛙，我们就是那堆青蛙，在温水里头煮，对吧？什么时候死了，那么就全煮死了。而人呢，属于不见棺材不掉泪，对吧？我们人类呢，属于见了棺材他也不掉泪。原因是因为什么呢？他总想他做那只最后的那只青蛙，对吧？把别人都煮死了，只留他一个人活着。所以你会发现，整个中国没有一人是男儿，对吧？就是因为所有的人都在看着求变打耙，就是不干事儿，对吧？因为什么呢？谁干事儿，谁会出问题，谁出问题谁先死。因为一个人敲猪，18个人扯淡，这就是我们这个民族的劣根性。这时候呢，就是说我们再回到这个飞碟发动机上。如果你说这个飞碟，对吧？或者说德国2战时期的飞碟记录只用空气跟水实现飞行，那么你怎么能够从空气当中获得能源，对吧？来给你的发动机提供能量？那么就基于刚才咱们做这个实验，叫卡尔文这个滴水发电实验。2股水流滴下来了，对吧？那么会产生什么呢？就是把这个交叉，对吧？就能产生2万伏以上的高压，2万伏，对吧？那么如果我们现在是2个，它原来德国2战时期这个种是用的是注射器，就是那个注射器针头，我那个针头搭的那个针头没找着，丢了一个，所以呢，就用那个把那个针头小的那个拔了，拔完之后呢，针往那插了点铜线，也凑合能使。就是说，那个它这个意思是什么呢？就是说，如果2个注射器就是交叉接，那么就能产生2万伏的高压，对吧？那么如果我们用120个针头呢，对吧？那么就最少能产生100-200万的那个伏的高压了吧？如果有这么就是电压的高度，对吧？我们有几百万伏高压，对吧？简单的随便一滴水，几百万伏高压有了，对吧？再有呢，这里面呢，就是说有一个舒伯格这个滴水发电实验，不是开尔文的这个滴水发电实验机，它是专门为飞碟而生的。我们如果看这个起电机跟这个开尔文的起电机有什么不一样，就是你会发现它的起电机呢是可以转的，就是说它这套东西呢是可以旋转的。随着你这个起电机的在这根轴上的旋转，对吧？只要一转，那么这个水流的这个射速就会增加，对吧？随着你的水流的射速的增加，你的电压等于 mv 方，等于你这个射速的平方的增加量跟你这个电压的增加量是等量。那么就是说，随着你水流射速的增加，我这个电压还是急剧的往上升。我现在120个注射器的话，我能够旋转起来，对吧？就是不旋转的话，能有个几百万伏，200-300万伏，对吧？那么如果旋转起来呢，就能达到6亿伏。
当年德国的飞碟其实就是6亿伏高压。那么如果我有6亿伏的高压，对吧？那么我就可以从空中吸取这个热能。为什么飞碟发动机只用水跟空气就实现了飞行？就是说，我们如果从空气当中吸取热能，然后为我们的发动机来实现运转。上个视频我已经说了，就是说它破解了，就是打破了热力学第二定律，就是凯尔文的热力学第二定律跟克劳修斯的那个热力学第二定律，它全打破了。原因是呢，因为凯尔文热力学那个定律呢，热力学定律它有一个 bug， 就是说它有一个限定，就是在一个封闭系统里头。我上个视频你们大家可以去看啊，就是说，在一个封闭系统里头，那么就是说你的这个不可能从单一热源，就是单一从空气当中提取能量。但是呢，如果那个不是封闭系统，因为大气是开放的，那么就可以从大气中的热。因为我们现在烧了几千年的这个石油天然气，终于把地球烧得很热了，对吧？跟炉子似的。我们就像那个炉膛里的那堆青蛙嘛，所有人都等着别人死，对吧？但是呢，倾巢之下岂有完卵，对吧？你所有的这个人都死光了，你也活不了。所以我们唯一要做的事情就是减缓温室效应。或者说现在流行词叫温室效应嘛，减缓大气中的热。怎么减缓？用舒伯格的这个飞碟发动机。所以飞碟发动机的研发或者说它的出世，意味着整个人类的文明终结。就是说我们现在的文明是火的文明。不需要，今后的文明走向不用火的文明，这个就是说是一种自由能源或者说自由文明，这个才是各国飞碟说很多说飞碟说备受各国打压呀或者什么，我认为不会，因为呢你各国不会，就是你作为一个青蛙来说，你不会盼着你自己被煮死。对吧？因为你也热，你可以说白了躲进那个别人躲不到的地方，但是如果出来之后别人都死了，你也活不了。这就是这个社会。所以呢，之所以那个飞碟没有出世，是因为呢，就是它的理论太先进。我今天把这个理论就是给大家公开了之后，那么你就知道我为什么能用水跟空气就能实现运转。就是说，它用水，第一步，对吧？产电了，然后用电来吸收这个大气中的这个电能、这个热能。那么，所以呢，凯尔文第一步就是它一定得是冷的。所以呢，如果你去看所有的这个飞碟的发动机，还有这个其他的发动机，只要是它是这个商检的。我们现在走的是商风，对吧？如果你走向商检，对吧？那么你的发动机一定是产冷的，不是产热的。我们现在所有的发动机都是产热的，叫热机。那么就是开启了我们这个18世纪的这个工业革命。而现在，如果你采用飞碟的发动机，叫自由能源发动机，那么你就需要做冷，因为做热它有一个热胀，就是它有一个上限，所以呢它就是无法那个突破的。但是做冷不会，做冷你可以突破它很低很低，负那个170多点度，对吧？这个呢就是我今天给大家讲的这个飞碟发动机的基本实验。所以你看这个舒伯格这套飞碟，这个凯尔文起电机，它是可以转起来的，它是不是跟凯尔文那个是一样的？再有一点呢，就是说，为什么这个世界，我们就属于那种灯下黑，就是说你很
越离得越近的东西，你越看不到；越远的，你首先说就是说，你如果就是好像觉得怎么着，就是为什么很多人就是说，就是说你越对他好，他越对你就是说不在乎，就在这儿。因为我们自身人体就是一台自由能源机，或者叫一台飞碟发动机。给大家讲一下吧，简单的。我们都知道人体呢是一个人，对吧？那个这个我们的那个脑子呢是这个这样，我们的左脑控制的是右半拉身子，对吧？右脑控制的是左半拉身子。我们的血液循环，对吧？发电了，我们人就活了。所以我们靠什么活着呢？靠电活着。如果你不发电了，那么你就嗝屁了。所以为什么说你去看这个古代中医治病，说一摸这个人还有温度，哎，他就会给他治。如果没温度了，那么就他打死他都不会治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一个人如果没温度了，那么他血液就不循环了。血液要不循环了，对吧？他就不产电了。他不产电了，对吧？那这人你就永远就没电了，就死了嘛。因为我们的经络系统是电线，我以前也讲得很透，大家可以去看。其他的就是没什么。今天我主要就是说给大家介绍一下，飞碟为什么只用水跟空气就实现了飞行。这个呢是全世界谁都讲不了给你们的。就说到这儿。